吓死了，吓死了！啊，一个洞诶！没有没有，要切个洞诶！有那个有撞到的，没有、啊。有关社群媒体上传本辖大溪区园林路一段，民众因闪避车辆而发生自摔事故，发生后警方立即赶往现场处理。大溪分局表示，施女骑乘机车为闪避自巷弄出来欲左转的自小客车，因此刹车打滑失控自摔。警方接获通报后立即赶往现场处理，施女多处擦挫伤，对双方实施酒测后皆未有酒驾情事发生。目前已调阅附近监视器影像及行车记录器，以还原事发经过。提醒用路人，驾驶车辆应注意车前状况，并于行经停让标志标线路口先行确认有无来车，以保持行车安全。